份，然后2斤半重左右的小公鸡卖59，对，然后现在的话已经排到22，做到12，后面要10锅。三黄鸡肉嫩一点，然后小公鸡肉质紧实一点，但味道都是一样的。就是食材本身不一样，肉不一样，它俩味道是一样的，因为都放了同样的东西炒出来的。然后能订一份吗？现在暂时订不了啊，现在暂时订不了，我还有10锅得做。对，等不忙的时候可以订。如果是想订的话，提前订的话，进一下我们那个抖音公开群。对，可以到订明天的也可以。明天上午或者中午和我说啊。几号那个？12号。那个，稍微等一下啊。然后昨天不出单，今天下午竟然出单了，因为昨天有雨啊，今天没有雨了，太阳都出来了。我估计这个帐篷又得收掉了。3点50都没有人，这3点50基本上都不来了。对，到4点钟不来就不来了。等了20分钟还没来。主要是昨天刚好下雨，昨天晚上还下雨，所以说就也卡不上点儿。一下雨就很麻烦。来晚了嘛，人太多了，来早了，等到点儿不来了就撤了。然后10号是不是第一锅？10号的我看一下，10号的微辣的59微辣的，对，第一锅加豆角的。怎么着？就是多加点辣椒。你这油烟机多少钱？油烟机下来的1000多，抽烟机。10号是第一锅，要不要给你多放点辣椒？要不要？位置在哪儿？现在位置的话是在吴江，在吴江的肯德基联洋店对过。如果找不到的话，可以看一下主播的主页简介啊。喂。忙吗？还行，哥，您说。帮我炒焖鸡吧，大哥。炒焖鸡，好的，要多少钱呢？好，你发我微，我能看到这个啊。好。好。三黄跟那个柴黄鸡有啥区别？三黄鸡肉嫩一点点，然后小公鸡的话肉质紧实一点点。它俩味道都是一样的。再要一个小份的三黄鸡。小份三黄鸡。加那个香菇，加鲜姜，加香菇加鲜姜。加香菇和。加一个虾膏。好。什么辣？我们大概要做多久？什么辣度？微辣。微辣啊！现在排的话，22号差不多得到5点多钟，还有2轮，差不多得。加一份干豆角搁里面。行啊，2轮的话是差不多得40分钟后才能做您的。行，我们打包带走，先把钱付了，我们去旁边溜达一会儿。好，没问题，没问题。算下钱呢。50。然后加配菜。多少？52。几号？22号，记住啊。然后最边上这一锅是加千张鱼豆腐。62。你记住，你是22号啊。
然后炖多久？正常炖的话，那个千张鱼豆腐，对。然后那个等一会儿我来看一下啊，为什么这么多的人的流量我们这边就不行？为什么这么多的人流量？没有人流量，哪有人啊？都是靠线上。靠线上和老顾客，对。然后39不辣的是加个豆角香菇，豆角香菇就可以了。不过5.2回来也差不多好。行，差不多5.20个可以好吧5.20差不多，5.20能好。另外一个是不辣的是加金针菇、千张、千叶这一锅，然后瘦了、帅了、哭了，好家伙，你们这个老哭是吧？老哭啥呀？然后竞争大嘛，我这边同行太多了，同行太多都不建议干了，真的。同行太多的话就不建议干了，就是一堆都是做炒鸡的同行，然后在那边去卷价格，没必要，真的。好，打包。然后9号、10号的好了啊。这是几号的？是后面那个。10号。对。火腿饼要吗？要。筷子呢？来2个。钱付过了。好嘞。然后去刷锅，我来。你票呢？9号的。啊，10号。11号。11号，我记了。那边烧鸡得稍微等一会儿了，哥。差不多得40分钟后才能，差不多吧。40分钟后开始，然后再做的话是15分钟左右。好。那几个人吃？啊？可以点个2-3个人的话就。啊，那你有别的菜，你就点，对，你可以对小份就够了，啊哥。好的，然后辣度。重辣是吧？中辣就行了。那就中辣行不哥？中辣比较辣啊。10号的好了。约的话基本上都是最快的话是5点半左右能拿到，然后饼和筷子要吗，车子？饼要钱吗？不要钱啊。来个2张吧。筷子呢？筷子不用。好。我给你记一下啊。本来是有点出身嘛，土豆是自带的，土豆是自带的，像王这都是免费的，王这是收费的。
要加什么东西吗？加个豆角啊。然后还有吗？好，然后留个联系方式，然后做好了给您联系啊。我就在对面这车里吧。好。我也没地方去吧。OK， 没问题哥。23号。先给你付钱。65。就是拿号牌拿机。做到几号了？现在做13、14、15、16。要先付钱的哥。唉，做到13、14、15、16，做16。59、59、79、59。然后鸡是579吗？什么？白爪子的吗？主播什么？鸡是579。579什么意思？是的，同行7到8个太难。那现在又贴个12号。10号的拿走了。拿走的是12号那个人，那个小孩的。那不是10号的吗？他牌号牌这不是这样，给的12号给你说。这不是啊，我跟你说原来是12号。12号是你寄的是吧？那个我寄的。你留联系方式了吗？没有啊，人家那个手里搞的，你说他把来的找家长，给你说人家12号。他说10号。哎呀，我说12号，你要说人家。哎呀我去，再记一下，没事。记一下79的，然后微辣加鱼豆腐千张豆角。那我记到几啊？24是吧？啊。79的微辣加鱼豆腐千张豆角。对，豆角579，只有山东知道啥意思。这个我不太清楚啊，这个579，因为我们这个不太专业。是12号，你自己还说了12号，哎呀，我去啊，那怎么办呢？那拿错了鸡。10号和12号的鸡是一样的吗？你看一下。哦，10号的是59的，12号的不知道是多少，完犊子了。那39的。在那边，那就给他再重新做一份。那我自己做啊。废了。16、17还16、17还没有，还得下一锅，要一起做。5点半是吧？差不多也做好，下一锅做好了，差不多也5点半了。有一锅放粉皮面，你帮我少放点油啊。好啊，我知道。我刚刚跟你讲过了。好。一个79，一个59。啊？对，小份的。小份的稍微等一会儿了，大哥。要等多长时间？稍微等一下啊。都行。行，拿下他的牌。
你需要稍微等一会儿了，现在。现在做到15。给他拿一下他的那个，啊，先给他记，稍微等一下啊，记一下。然后这个废了，真的废了，在吴江哪里？现在位置的话，在吴江的肯德基联洋店对过啊，肯德基联洋店对过。如果找不到的话，可以看一下主播的这个第一个作品啊，或者是看一下主播主页。啊？什么？你加微吧，加微吧。刚出来，刚装。拿错了，我重新做还得给你。然后兄弟，千叶豆腐千张需要过水吗？千叶豆腐千张需要过水吗？不需要过水啊。完犊子了，又阴天了。这个天气啊，真的是一会儿下雨，一会儿不下雨的。拿错了，这刚刚出锅。然后放水啊，然后现在位置的话在吴江的肯德基联洋店对过。如果找不到的话，可以看一下主播的主页简介啊，主页简介里面有具体的车单位置和时间。主播的主页简介里面有具体的车单位置和时间。然后或者直接搜索一下风波庄或者是地海大酒店，也可以找到我们啊。旁边那个也放水。想要的器材可以给你要，他多少钱买的多少钱给你，多少钱一样也给你，你们谈一个月9块钱不够，97，这么忙？鸡哥，还行吧。然后你那个饼是免费送几个的吗？对，饼的话是免费送的，因为没有主食，拿个2-3张就不收钱了啊，拿个2-3张就不收钱了。不会吧，又想下雨了，一会儿是太阳，一会儿下雨的，这个天真的。饼好吃，他们都不拿。有人说这个饼像那个磨牙棒一样，难嚼。饼不便宜的，那一张5毛，我们买的时候也是5毛。5毛钱一张。多少钱一份？39啊，39的话是2斤重左右的蒜黄鸡卖39一份，然后2斤半重左右的小公鸡卖59。对。
然后炖多久？炖的话是炒的话是15到20分钟。排到多少号了？现在排到排到多少号了？排到24，做到16、15，做到15，排到24，后面8锅2轮，2轮的话得40分钟后才能做您的啊，要现在点的话。丝丝在锅里。然后炒鸡对，然后临沂的吗？不是临沂的，配菜收钱吗？配菜的话是3块、5块、8块，对，土豆的话是免费的。其他配菜的话有香菇、干豆角、粉皮、千张，然后千叶豆腐、鱼豆腐、金针菇、木耳、虾膏，这些可以加。微辣，79的微辣，然后59的是微辣，120个微辣，豆角香菇这一锅，最边上那锅。然后这个加个干豆角，加宽粉最好吃了。塑料瓶子里面装的啥？塑料瓶子里面装的是，等一下我给你看一下啊。塑料瓶子里面，这个是雪碧，这个是可乐。对，然后这个加宽粉的话就是容易粘，主要是容易粘锅。然后，这个是百事可乐，那也是可口可乐。啊，有个发我微了。得到5点半左右了，没这么快。然后商业机密，一个白酒一个酱油，对，一个白酒一个酱油啊。15号的在锅里，微辣加个鱼豆腐这一锅，还要稍微等一下啊。哪有什么商业机密啊？你们都知道了。后面炒哈。几号9号。9号的，9号的给拿一下。9号。对。牌呢？啊？号牌是微信订的还是什么？视频的，他说让别人来拿的那个。对。
9号就有些个吃。9号是59的鸡是吧？ 39的，这不是你落一堆了，这2份。